如果你想来北京玩，你要让我推荐什么时候来北京最好看，那我肯定会不加思索地告诉你秋天，而且得是过了中秋以后的深秋。深秋的北京，那颜色漂亮的就如同天然的调色盘一样。一说在北京赏秋，那肯定很多人都会推荐香山红叶，但问题在于香山红叶过于出名了，所以每年一到红叶季，香山堵车，然后再加上山上的人流，我实在是不想凑那个热闹，所以对于我来说，应个景但不凑热闹。所以这一回带大家去香山旁边的国家植物园里面去逛一逛，那里面的景色也非常的漂亮。栖息在园区里的这些动物，明显都进入了开始准备过冬的这么一种状态，开始蓄冬毛的，疯狂找吃的，准备迁徙的，还有各位过冬准备吃的。好可爱！对，小蜜蜂在采蜜呢。认识特它用它的口气。在这儿呢，你看这只也在采蜜。不能碰啊，远一点，远一点。小蜜蜂好可爱。对，它在采花蜜。走吧。我是真的没有想到能在北京的秋天这么冷的天里看到蜂鸟这种动物。国家植物园前身是北京植物园，以前分南园北园，后来合并，然后统一挂牌，变成了现在的国家植物园。小时候交通没有现在便利，所以那个时候觉得来一趟植物园好难得呀。当然这个地方相对于我的童年记忆来说，让我印象最深刻的肯定还是跟上学时候的秋游春游有关，因为这个地方它还是一个植物学的科普基地。当然升级成了国家植物园之后，景色肯定跟当年大不相同了。我们打算坐着观光摆渡车先进到园区的最内部，然后从里面慢慢往外逛。其实国家植物园里不光是景色好看，这地方最有意思的一个是它里面藏着众多的隐藏景点，其中最著名的景点就是十方普觉寺，我们都叫它卧佛寺，因为这寺庙里面真的有一尊超大的铜制的这个卧佛像。这座寺庙从唐朝的时候就存在了，历经了1000多年，历朝历代修修缮缮。现在咱们看到这寺庙的名字是谁给改的呢？是一特有名的人物，清雍正朝的常务副皇帝爱新觉罗胤祥13爷。因为想避开人流嘛，所以我选择周一来，但是人家周一闭馆，寺庙不接待参观。反正我小的时候进去过，也可能是那会儿我身高比较矮吧，我就看那座佛，我就感觉哇，好大，好壮观。以后有机会再过来再看一看。所以接下来还是回归这一趟的主题，好好欣赏一下北京秋天的这个丰富多彩的颜色。秋天的北京的主色调，对于我来说，可能最熟悉的就是这种金黄色，而这种金黄色主要来源于银杏树。我们去里面看一眼，然后好的。小的时候有一个爱好，一到秋天就喜欢收集地上能捡到的这种银杏树叶，因为我觉得银杏树叶它的形状特别的神奇，特别的可爱。我就在想啊，你为什么跟别的树的树叶长得那么不一样呢？其实银杏树叶拿在手里的时候并没有那么的好看，银杏树叶真正好看的时候还是它挂在树上没有落下来之前，金黄色，被蓝天白云一衬，阳光一打的那种金黄色，那是一种颜色的审美，一种从我小的时候开始直到现在为止已经深深的印刻在我脑子里，对于秋天应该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，什么样的颜色，什么样的美感的一种固有观点。来了来了。不过挺可惜的，北京的这种金秋的美景其实持续时间并不是很长。等再过一段时间，西伯利亚寒流往这边一吹，正式进入冬天，一大风降温，树上的这些叶子就都会被吹掉了。除非下大雪，我的北京冬天的主色调基本就是灰秃秃的一片。现在回想起来，其实我爸妈年轻那会儿挺潮的，就喜欢带着我到处逛，然后拉着我到各种拍，留了一堆的相片。不过那会儿相片不像现在，那会儿的相片你得洗出来，买一相册插进去，然后没事往外翻一翻。但现在看起来，就算科技发展了，时代发展了，有些人内心的东西是没有变化的。尤其是我自己为人父母以后，自己有了孩子以后，我也喜欢拉着孩子到处拍。
对，你让他玩着，你玩你的花吧。我们要往哪儿走了？直走，顺着走。Much later. 我的风格一向都是不仅要玩得开心，也要吃得开心，所以玩得这么高兴之后，一定得搓一顿。新疆菜的饮食结构还是很适合用来贴秋膘的。不过说是贴秋膘，也就是贴中午这一顿，因为我平时其实是不吃晚饭的，所以中午这一顿必须得吃好点儿。我一直很偏好新疆菜，也是因为新疆菜这种高碳水、高蛋白的这种组合，让人安全感特别的足。烤的不错。哇！我也有。吃饱喝得，安全感直接拉满。也祝愿大家在即将到来的这个冬天里，好心情、好胃口、好健康。